早起看世界，煞来看红仔。这是迪士尼，是每一个人伫囡仔时代上爱看的漫画甲红仔。即马迪士尼正在庆祝因100岁，伊嘛发表新的影片，内底有500个角色同齐来祝因生日快乐。也毋过即马当地罢工，好莱坞演员工会因是补办迪士尼继续加薪水，因是走去迪士尼的总部抗议。 Is that it? They all gone? Oh boy! Come on, Minnie. 迪士尼环境百货推出9分钟短片，由迪士尼上经典的动画角色米老鼠展开，刷到历年迪士尼动画工作室所创作的角色同齐做伙，为白雪公主到102电狗，为玩具总动员到冰雪奇缘。 有500多位漫画人物共同参与这场生日会，片中无被记得向已经过身的创办人华特迪士尼致敬。 Darryl Zanuck, distinguished producer, receives the Legion of Honor from the French consul. 华特迪士尼在1923年甲弟弟洛伊迪士尼伫好莱坞成立迪士尼动画工作室，因推出的第一个漫画角色，其实是一只叫做奥斯华的幸运兔仔。 不过因为合约问题被迫放弃，后来华特迪士尼在坐火车的时，创造出一个以鸟鼠为原型的漫画形象，才让米老鼠在1928年透过气准为离合这部世界上第一部有声的动画片，一个出名。8年来，除了在动画世界时代磨练，迪士尼后来更加积极的扩大版图，设立将人影视制作成立主题乐园。 苹果电视台甲体育频道同时推出串流平台，成做出名的多元跨国媒体集团。也毋过，到伫迪士尼成立100年的重要时刻，当日罢工的演员工会所组织迪士尼加州总部头前游行示威，以另外一种方式为迪士尼庆祝生日。 Today is the 100-year anniversary of Disney Studios and day 95 of the SAG-AFTRA strike. We would love to be a part of the celebration with Disney, but unfortunately the CEOs walked away from the table just last week. So we're going to hold a party of our own out here. 迪士尼最近几年经过疫情等因素冲击，造成营运落盘。内部目前当咧进行整顿，今年以来已经裁员7000人，营运罢工危机，恐惊只是经过8年的迪士尼未来需要面对的经济挑战之一。公司新闻站回应编译。